嘉义乡公所举办寒冬送暖爱心年菜活动，这是由常年为善不落人后关怀弱势不遗余力的社团法人宜兰县年纪飘香传关怀协会，透过嘉义乡公所捐赠爱心年菜共65份，一份有5道菜，由乡长张永德以及协会的理事长携手将年菜递送到民众手中，提供给乡内的低收入户、中低收入户以及特进儿少等弱势家庭。我们嘉义公所非常感谢我们年纪飘香传关怀协会，我们理事长还有所有的志工朋友们在每年这个时间里面来赠送我们乡亲在过年的一些年菜那今天总共在公所有发放了65份的一个年菜这也是我们年纪飘香传从事社会公益的一个活动协助我们弱势的家庭能够度过极难的一个时刻。这一次由于疫情的关系，那我们本关怀协会呢，透过各界善心人士，对我们年纪飘香传的肯定与支持，那今年这样子虽然没有店家以及企业的赞助，还是一份一份的募集到了573份的年菜。那今年呢，非常感谢乡长这边也是大力的肯定我们那在今天，而且我们社局也在蕉西，那今天在这个公所这边发放65份的年菜。年纪飘香传关怀协会及嘉义乡长希望能够借此来抛砖引玉，鼓励大家都能关怀回馈社会，希望让弱势家庭能够减轻经济的负担，在寒冷的冬天当中也能感受到社会的善心温暖。宜兰新闻记者石世民采访报道。